深圳变冷啦，最近老是看朋友圈啊，那些朋友全部去什么东北啊、新疆啊、哈尔滨去滑雪啊、看冰雕去了，咱去不了啊，只能过过嘴瘾了。今天晚上带你吃一个东北哈尔滨菜。东北是我的家乡。吃东北菜的仪式感啊，从酱骨架开始，哇，软烂脱骨，全部一堆下来了。这我一直很喜欢吃酱骨架，它这个又不咸，特别的软烂炖的，好吃，这个好。来了一个我没吃过的菜，但是我经常听到它。叫沟棒子熏鸡，这个可是中国的4大名鸡啊！它跟山东的德州的扒鸡、河南道口的烧鸡，还有安徽富尼集的烧鸡，这个辽宁的沟棒子熏鸡，这4个菜是中国4大名鸡的。它以前的走红啊，就是其实就80、90年代嘛，那个绿皮火车嘛，它是在火车上的美食，就是火车站啊，然后车上都卖这个东西，就把这个鸡带到全国各地去了，所以它很出名。但是我没吃过，它唯一跟4大烧鸡不一样的就是它是熏出来的，其他的鸡都没有熏过的。我试一下。它跟烧鸡的口感也很像，也是软嫩滑，就是它有烟熏味，你嚼到后面它烟熏味越来越浓，这个好吃，这个鸡第一次吃啊，五花肉酸菜炖粉条，看着我都有食欲啊！这个你看这个汤汁，还没喝就感觉那种嘴里那种唾液都出来了，那种酸酸的感觉。它这个酸菜好香，这个酸菜，然后这个粉也好吃，我跟你说，把这个酸菜的这种汤汁全部吸进来了。这个肉啊不用咬，放嘴就没了。又来了个东北名菜啊，地三鲜、茄子、土豆、青椒，好吃。我跟你说，这个菜啊是东北蔬菜里面的下饭天，这一定要搞点米饭的，里面勾的这种芡汁啊，然后搞过来，绝对是 YYDS。哇，太好吃了！那种酱汁啊，全部吸到这种茄子里面，然后土豆那个里面又是那种很糯的、很粉粉的那种。来了个锅包肉，这是个创新菜啊！我发现现在这种创新菜上面都要带个这个小签子吗？我来自黑龙江。这个锅包肉啊，它不是普通的锅包肉，你看这个颜色，它叫蓝莓锅包肉，应该是他家的创新菜吧？淋了蓝莓汁的，淋了。焦香酥脆，它这个肉都炸得干干的，而且甜度啊刚刚好，醋味也刚刚好，没有那么酸，这个挺好吃。来了个尖椒干豆腐啊，这个干豆腐就是我们这边的千张，这个菜在东北的地位很高啊，就像我们广东人那个遮遮包啊的地位，虽然他们这个干豆腐在他们心中的地位，这个菜应该是很下饭的，看上去，好好吃。来哈尔滨饺子馆怎么能不吃饺子呢？酸菜猪肉，哇，好好吃。哎，我真的觉得这个东北的酸菜，感觉做啥都好吃啊！它这个皮也做得好，全是手擀皮，不像我们这边都是买皮包的。吃点饺子我才感觉有点饱了，好冷啊！吃完出来了啊！今日消费266元，4个人吃了7个菜，东北菜还是真的很实在啊！今天吃舒服了，回家睡觉。哎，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。好吃，等1个小时值得。六哥，我们现在是去哪儿啊？我带你去吃一家赣州菜。你看这旁边都是些啥呀？酒香不怕巷子深啊，赣州菜是很有特色的，因为赣州它太大了，在全国应该算是数1数2的地级市，它下辖18个县区，它相当于别人3、4个地级市了，它很多特色的，今天带你试一下。可惜胃太小啊，吃不了18道菜啊。基本上来这里吃的都是他们本地人，我也是朋友带过来吃过一次。特别回味这些东西，我操，这么好声音啊！一定要点芋头丝，那个味道也是我很难忘的一个菜。现在1点20了，等了1个小时20分钟，是的，终于开放了。赣州小炒鱼，赣州菜的特色啊，就是酸辣鲜香。你看它这个鱼啊，它外面裹了一层薄薄的面粉，然后去炸，炸完以后再用青红辣椒去烧。它用的是大草鱼，你看这个骨头这么粗，口感是酸酸甜甜的，它是那种酱香的味道。试一下这个瑞清牛肉汤哈，它是用那个新鲜的黄牛肉，外面裹了一层红薯粉，然后整个汤显得比较浓郁。你试一下哈，一定要配点姜末，配点葱花，配点辣椒，这是它的特色。然后一搅拌。试一下，好吃。等1个小时值得。今天的重头戏来了，酸萝卜炒猪大肠，赣州人的特色，很新鲜的大肠，配上他们这个酸萝卜，我们试一下哈。
它这个蚕是生炒的，特别脆爽，有点像我们在广东吃的那种鹅肠，一点猪大肠的味道都没有，洗得特别干净。再吃一个萝卜，特别脆爽，这个是妥妥的下饭神菜。这个菜下去3碗米饭，我能干掉。这道菜也是我很推荐大家去试一下的。你看这下什么？酸辣土豆丝，错了，它这是芋头丝，吃一下，酸酸辣辣的，符合赣州菜的特色。赣州菜就是酸辣鲜香，这道菜体现了淋漓尽致。推荐，这个是叫赣州的葱卷，是包的一些葱啊，类似我们从小到大吃春卷。他们赣州还有一个说法叫天妇罗，赣州天妇罗，试一下。哇，外酥里嫩，里面包的是葱啊，好吃。今日消费279元，4个人5个菜。这家店整体是偏酸辣咸香，如果喜欢酸甜口的人呢，建议直接来试一下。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。还好我手快暂停了，后你呢？今天又过个好日子啊！今天来的蛇口，一个 A9 的朋友说要带我去试一下他的食堂。我看一下这个有钱人的食堂是什么样子啊？据说是要预约的哟，这种地方它真的是一般我还找不到呢。哦，这是吃牛腩煲的，港式牛腩煲啊！这有钱人的食堂就不一样啊，锅都是法兰锅，吃个锅都1500，要小心吃啊，别打了，他赔不起。这么大呀？这个是真乳扇假乳扇？那是真乳扇。哇，这个生蚝真的大。见证魔法时刻。好了，给你喝上去。哇，这是清汤的呀，就是一点萝卜一点牛腩。我记得之前吃的牛腩煲都是有颜色的呀。你们这个汤怎么这么白啊？就好清的感觉。是，但我们没有用什么科技，我们都是正常的黑胡椒一点盐，而且都没有什么油的，感觉很清的。它这个汤好好喝啊！它这个萝卜的甜味在里面起了很大作用，然后加上那个牛腩的油香味。现在有钱人都这么注重健康吗？都这么清淡。但这个汤是真好，那个牛腩吃起来都很嫩。它这个牛腩，刚才问了它这个牛是从新疆运过来的，叫这个新疆的黄标牛腩，这是高原牛腩。人家这个萝卜都说有讲究的，你们这些人真的会吃啊！这个萝卜是叫水晶萝卜，这是山西那边过来的，好吃，清甜味特别，但是有一点是脆口的，不像我们平时吃的牛腩萝卜，它炖出来是那种把萝卜炖烂了，然后入口就化掉了，这个是不会的。这个是脆的，但是吃起来是好甜，好像在吃一块糖。你们山西人馋得这么严吗？这个水晶萝卜这么好吃，你们居然没有向全国推广？这个是鲁山生，好大好肥啊！你看，喂，搞你，再放点蘑菇吧。哇，这个拼盘好，有10几样东西啊，鲜虾，这个肥牛、云吞、牛肉丸、豆苗、蘑菇、口蘑、杏鲍菇，好多蘑菇啊！这蚝我煮久了，正常是1分钟，我煮了起码3、4分钟了，也挺大的。这个鲁山蚝就是还可以啊，看上去煮了这么久，还有点弹牙，还是脆的，这个还挺鲜甜的。鲁山蚝的特点就是这样，你煮多久它都还是很清甜，很鲜甜的一个味道，会有一点点海腥味，但是海的味道一点点，不会很多。他家真的是对食材的讲究到了极致啊！这个云吞是鲜虾的，这个牛肉丸，刚才问店员，他说是这个是潮汕纯手打牛肉丸，下虾啊，这个虾是南美对虾，好弹牙，油味特别重，吃这个味又软又甜的，这个手打的，吃一口就吃得出来，因为我经常吃的，好吃。吃下他家这个手工现爆云吞啊，里面有2只虾，鲜虾。好清汤，甜的。这个云吞在这个汤里煮的，哇，那个味道不一样，虾的鲜甜将这个汤汁的味全吸到那个饺皮里去了。虾熟了啊，哇，这么大一个虾，它这个壳好软，我感觉这个壳都可以吃。哇，这个好甜，这个虾好吃，很甜。这是一个我们的汤酥饼，这是我们陕西的一个非遗酥饼。这个还是非遗的，哇，好酥啊，真的好脆，外面是芝麻，
它外面吃起来芝麻很香，然后很脆很酥，但里面它有个味道，有一股那种特殊的香料味道。吃个牛腩煲还有饭后甜品，这真的是 A9 的生活啊，挺精致的。哦，好像是奶冻。这是茶奶，很浓的那种茶味。这是那个英式伯爵茶，哇，刚吃完热的，来一口这个甜品，爽歪歪。吃完出来了，今日消费426元，3个人吃。果然 A9 的食堂啊，还是注重食材的品质和养生的，竟然没吃主食都吃饱了。哎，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啊！5000平的火锅村开在南山，不是在平山哦，你敢想吗？今天又进村了啊，不是城中村，今天去重庆火锅村。进来都走了快1分钟，先切的，耶，这是我们的吧？鸭肠黄喉，他这家的鱼都是这么鲜活的。现在你还在这里跳啊，等一下就往里来啦。这家店主打是鲜活啊，你看这个虾，活的还在动。吃火锅啦！你看这个牛肉黑立起来的。先切的啊，先搞一盘肉，养一下这个汤底。火锅先吃肉，来吃了啊！这鲜肉牛肉火锅煮的好吃，吃重庆火锅怎么可能不吃3件套呢？黄喉、毛肚、鸭肠，毛肚烫一下，黄喉来一点，鸭肠搞里头，7、3、8下好像。让我先大吃一口，再来一口，停不下来。我吃，天冷了吃火锅真爽，想起了正事。它这黄喉好脆啊，好脆，大崩脆，所以说红汤煮起来也挺好吃的，特别的入味，就是好辣，上头了。不该点爆辣，今天每一桌都这样播吗？对，要点掉的话，我们只要来得及的话，我们都会去可以。哎，吃口虾吧，应该没这么辣，我操！好新鲜这虾，好像是你把我从池子里选的，可不新鲜吗？我觉得这鸭血是这个重庆火锅的灵魂。他家这鸭血有牛奶味，他是不是用牛奶调过？今天没点小酥肉啊，点的是藕夹。特别脆，然后里面那个肉也特别多。这个好吃，选了那么多肉，总感觉少点什么，就是少了主食啊。这个包子哇，好烫，芽菜酱肉的。哎，这个包子好吃，它是那种酱肉的，3个人吃了280，出来了，性价比还挺高的。他家的食材挺好的，场地也很大，这个地方在南山5000平，真不容易的。火锅现在这么卷，餐饮也很卷，但是我觉得他家的这个整体的服务质量还是要加强一点，企业文化做的还是不够的，可能也是新开不久吧，我觉得这方面加强的。哎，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。